大家好，我是逆袭之爱上情敌无所谓的扮演者彭建宇。大家好。好，我是彭建宇，大宇。我爱你们。经过你，快乐时少，烦恼多。经过我，情深意浓，缘分薄。谁说青春不能错，情愿热泪不低头，珍惜曾经拥有，曾经牵过手。优酷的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逆袭之爱上情敌无所谓的扮演者冯建宇。大家好，我叫冯建宇。 Hello 粉丝帮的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冯建宇。逆袭之爱上情敌无所谓的扮演者冯建宇。听歌的朋友们大家好，然后还有现场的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冯建宇。Hello Cosmos 的大家好，我是彭建宇。大大的世界和小小的我们，惊吓过后还要和你一起看夕阳。 Hello 大家好，我是彭建宇。Hello 大家好，我是彭建宇。大大的世界和小小的我们，惊吓过后还要和你一起看夕阳。你说相遇的缘分是不可分割的部分，从此我的世界多了一个人。 Hello 大家好，我叫冯建宇。单曲的话也有在进行准备，剧之后吧。大家好，今天天气比较冷。粉丝见面会，然后跟我们的偶夫也有很深的合作。冯建宇，好，我是冯建宇，大宇。Hello， 音乐背榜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冯建宇，大宇。网上代新人。2015环星盛典年度最具号召力艺人的是王星冯建宇。大家好，我是冯建宇，大宇。你们好。还是表演，因为我从小就是一个演员，但是唱歌呢是我从小到大一直比较喜欢的一个爱好。有请的就是王星冯建宇。
王青、冯建宇。惊吓过后还要和你一起看夕阳，你说相遇的缘分是不可分割的部分，从此我的世界多了一个人。从这个剧确定角色一直到现在，很感谢你们一路一直支持我跟喜欢我，还有我们，你们就做了有很多特别特别好的视频呢，包括图片呢。我虽然说没有说过，也没有说点赞过，但是我也都有在看，你们真的很用心，谢谢你们一直陪着我们成长，也希望我们能带给你们更好的作品。今年有这么多可爱的人认识我们，对，然后我们也认识了你们，你们就给了我们很大的支持啊和鼓励，对，啊，我们也希望能用更好的作品和更好的自己去回馈给你们，让你们看到我们在进步，我们共同成长，都是愿意和想去一步一步的，然后提升自己的能力，让自己变得更加出色。然后去演更多好的作品，然后让大家看到更好的我们。也十分感谢一路支持和喜欢我们的粉丝，我以后也会更加努力，希望你们能一路支持着我。感谢大家的一路支持和喜欢，我们永远是一家人，共同进步。谢谢。一路支持我们和喜欢我们的朋友们，我们以后会更加努力用心的推出更多的作品，希望你们支持，谢谢大家。就希望新的一年我能做出更多特别特别好的作品来回馈大家，希望在新的一年里面，我的喜欢和支持我的朋友们，辛苦点到外地，然后我们一起工作努力。我真的很幸运，有的时候其实我自己我也不知道，我说有哪一点好啊，或者有哪一点哪一点心去说喜欢我和支持我，对，有的时候就特别想为大家做一点事，但我觉得我做的再多也不如对我的一点点，所以说对我来讲，我已经说过很多遍，你是我的家人，永远不是。不管是谁，如果有人欺负我的家人，欺负你，不管是谁，我肯定不允许。首先，真的拿到这个荣誉，真的特别感谢你们。没有你们就没有今天我们的成绩，今天我们两个站在这里真的特别开心，也特别荣幸。那个十年一瞬陪青雨就是我们想对你们说的话，感谢有你们。其实从我们两个被你们认识一直到现在，说的时间准确一点应该算是有半年多了。我有的时候在追名的时候看是好玩的东西，但一样也会看一些让我感触很深的东西。有一条微博大致的内容是这样，其实我们的粉丝基础不是那么多，但是你们是特别给力的那种人。他那个微博上面是怎么说的，他说我喜欢青雨，我喜欢大雨，所以我要为他们投票打榜，做一系列支持我们的事情。因为他说了，他说如果我不坚持，我不努力这样做，可能半年之后就见不到我的大人，见不到我的亲人。所以我想跟你们说，上一场我真的看到你们这么支持我们喜欢我们，真的没忍住。但是后来我回去想过，有这么支持我们和喜欢我们的你们，我们以后要做的一切努力都不只是自己，仅仅是给自己看，也是要给你们看的。我希望有一天
你们叫着王清，叫着冯建宇名字的时候，会让你们感觉到骄傲。从来没有见过说你们进场的时候是什么样的，然后呢，我就出去装作猴子看了看，给你们跳了跳舞。一些喜欢和支持我们的朋友，我们也会一直努力下去，让不会让你们失望的。谢谢大家。我想感谢，特别想感谢的就是喜欢和支持我们的朋友，没有你们就没有今天的我们，你们是最棒的、最可爱的，我爱你们。奖是你们一票一票投出来的，真的。作为我们真的特别感谢你们，这个奖真的属于你们的，谢谢你们，我爱你们。我们有一场见面会的时候，当时我哭了，然后我想说，我当时不是什么伤心的哭，我也不是什么怎么样，但我那个时候是感动的哭，因为在那一刻我知道，我的粉丝，我们的粉丝，真的是我们的底气，你们是我们的粉丝，亦是我们的家人。真的，我希望有你们这个底气在，我们没有什么不敢往前走的，我们会努力的，真的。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，我爱你们。